同学少年都不见。对了，佳瑜姐啊，我有个问题一直很想问你，你去过那么多那么多的国家，你觉得哪个国家是最好的？这个问题真的很难回答，因为我觉得其实每个地方都有它自己的特色。比如说呢，我很喜欢荷兰的多元性，我又很喜欢日本人的礼貌还有他们的整洁，而且我又很喜欢夏威夷的夜生活。反正每个地方都有每个地方不同的好，我都很喜欢。玉儿姐，你去过那么多的地方，那你觉得这些地方跟台湾比起来，台湾又是怎么样的呢？这个问题又更难了。其实呢，我觉得虽然有时候回到台湾来啊，就是会觉得台湾有时候有点脏脏的，有点乱乱的，可是毕竟这是我的家，而且我还是最爱台湾。而且台湾人都很有人情味。对啊。而且啊，我们接下来要介绍的地方呢，就是在台湾，而且它是一个非常非常美丽的地方哦。真的吗？在哪里啊？你们一定不知道，对不对？让我们赶快来看吧。好。杨倩啊，大家好，我是稀饭。今天呢，稀饭刚看完一部不错的电影哦。啊，不是不是，哎呦，也不是啊。吼，你们竟猜下好莱坞的电影干什么？今天呢，稀饭要介绍是另外一个屋，它名字就叫做《红弩巫渡》。意思是彩虹的故乡，由一群朝阳大学学生所拍摄。导演雅芬·拉当是泰雅人，他很希望学校的毕业制作能够回到部落去拍摄。现在就跟我们一起上山去拜访彩虹的故乡吧。啊，你们部落好漂亮，感觉好轻松哦。对啊。雅芬，你当初为什么会想要拍这部片子呢？因为我发现很多原住民小朋友都有一个疑问，就是我们为什么要学母语，为什么要唱母语歌？那我看到他们的这个想法，我就想到我小时候，就想拍一个故事给他们看。想到你小时候，你小时候怎么了吗？因为我小时候对自己的文化认同不够，然后就会比较自卑。为什么会觉得自卑呢？像我自己啊，就拥有1/4原住民的血统，我就觉得还不错啊，轮廓很深，而且又很会唱歌。那是因为你很有自信啊。哦，一定要的啊。我小时候去都市读书，看到都市的进步，然后回想我们部落的落后，我那时候就觉得，怎么差那么多？再加上，以前有上过无缝的课，我就觉得我原住民为什么要这样做？为什么要去砍人家的人头？然后就觉得好羞愧，就不太主动让人家知道我是原住民啊。那你后来是怎么改变的呢？后来是因为在专科的时候参加原住民的社团，很多原住民的同学就聚在这边，我们就认识彼此，然后去了解互相的文化。那时候我才开始去了解我自己的东西，自己的文化。在这部影片中，小女主角雨晴从城市搬回山上部落，因为听不懂母语，无法适应山上的生活。最后，因为老奶奶、邻居和同学的热情感动了她，让她认同部落的文化，融入其中。雨晴，晚上还要不要到我家里吃饭？这次烤山鸡给你吃，一起来呀！好啊。这么简单的一个故事，在拍摄的过程中却遇到很多的困难。首先就是我们学校因为器材不够，所以会在毕业作品要去执行之前会有一个比稿评比，那每一组都有上去做一个就是报告，就是你要拍什么样的片，什么样的内容。那我们这一组我们是觉得说，准备得很充分，甚至我们也上山做好多次的田野调查，然后就
评比的结果出来，唯一一组没有过的就是我们这一组。啊？为什么当初没有过啊？可能是同学们对原住民的议题不感兴趣，然后也可能是老师也怕我们在处理原住民这个部分，他们让他们不放心。啊，那没有过的话会怎么办？没有过的话，我们就会这个 team 会被打散，拆组到别的组去。即使碰到困难，我们还是希望能够坚持下去。再加上那个时候，我外婆刚好过世。然后我外婆对我的影响很大，她让我知道我是什么样的一个人。然后我记得有一次我就是在都市读书，她陪我等娃娃车。可是那个时候我就是不想让人家知道我是原住民，不想让人家知道我跟他们不一样。那我的外婆她只会讲母语，她不会讲国语，我就离她远远的，我就跟她说你不要接近我，你不要跟我讲母语，我就躲远远的，就一个人就在那边等娃娃车。然后我现在想一想就觉得心会很酸。然后拍这部片的时候，其实我们有把它设定成那个戏里面老奶奶的角色，但是准备开拍他就这样过世了，会蛮难过的。其实也是希望能够拍给外婆看。对，就是送给她。后来雅夫恩他们还是不肯放弃，即使没有学校的器材，他们也要自己拍摄。他们的摄影师自己花钱买了一台 DV，连摄影机要用的推车也是自己 DIY 做出来的。不过，真正的失恋才要开始。他们每个周末都要牺牲课余的时间，到山上的部落拍摄。从学校到部落要花上4个小时的车程，山路颠簸不说，碰到台风更是进退不得。那么多台风，光是去年在拍的时候就碰到21个台风。这么频繁？对啊，就觉得那一年很夸张吧。然后只要是台风一来就会下大雨，下大雨我们这边因为路不好就会垮掉，然后垮掉的话就是要花2个礼拜、3个礼拜去修路，那我们整个进度就会被拖延。还有联系的问题，我们在街道拍戏嘛，这个礼拜拍不完，下个礼拜要继续拍的时候就发现整个街道已经插满了选举的旗子，把旗子拆掉，然后拍摄完毕我们又要把旗子还要插回去。对啊，这是我们部落唯一的一间小学，那我们里面片里面所有的演员跟小朋友都是从这边挑选的。这边选的。对啊。哇，我知道，我记得你看你是片中的男主角斗信，对不对？对，然后你是女主角雨晴，对，你们演得很棒，哎，超厉害的，很厉害。对，那刚刚讲的问题其实是可以被解决。那我们拍片当中的比较大的困难也是关于小朋友的沟通问题。小朋友很难掌控。对，很难掌控。有时候他们可能心情不好罢演，或者是连续演几遍就没有耐心再继续被磨戏。啊，罢演？谁罢演？你们谁罢演？那雨晴啊。雨晴，你罢演啊？你有一次不要演戏有没有？你要去。那时候是我们部落有人结婚要去埔里参加吃喜酒，他其实很辛苦。那我们每个礼拜上山，他几乎是每个礼拜5、6日都陪着我们。那时候连续好几个礼拜，他可能也累了，就想要出去透透气，然后看到我们来就苦了一张脸，然后我们就觉得他好可怜哦，就好了好了，你就下去吧。虽然他那一天有赶上来，可是不能拍了，已经太晚了。哦，所以你很想去吃喜酒，对不对？对，去，他跟他哥哥有约。对啊。虽然过程中遇到许多的困难，但他们还是完成了这部作品。当初不被老师看好的影片企划，到最后却在国内许多的影展放映，也获得了螺丝起子影展最佳的银螺丝奖，以及台中小金马的佳作。雅夫恩导演，你要不要说说你的得奖感言啊？其实也不能说得奖感言了，我真的要很感谢，就是在我们拍摄的时候帮助过我们的朋友们，还有整个部落的人，他们真的是给我们很大很大的支持。然后我还有就是我们这一组的同学，虽然只有我是原住民，他们不是，但是我觉得他们整个投入的那种心情跟他们的付出，让我觉得很感动。然后再来就是这部影片就是纪念我过世的外婆，然后因为她曾经跟我讲说，不管你去哪里，你做了什么事，永远都不要忘记你自己的根源。你是泰雅族的小孩，所以我也希望说，不管你是原住民的小朋友，或是平地小朋友，你就是不能忘本，你真的是要以自己身为你的那个族群为荣。我觉得像这样的影片，
不只是要给原住民的小朋友看，大家都应该要看。有时候歧视别人的文化也会造成别人的自卑，但文化其实是没有贵贱之分的，我们不仅要爱自己的文化，也更要尊重别人的文化。虽然只是一段小小的影片，不过让宇豪深深的体会到，人如果有梦，就要努力去追，不要害怕失败，冲冲冲啊！而且宇文觉得，只要有梦想啊，就一定要坚持下去，这样啊才会成功哦。你们俩说都很好哦。其实我觉得呢，不同的文化有不同的特色，我们呢可以去选择自己喜欢的文化，但是也不可以呢去歧视其他种族的人哦。就像啊，宇文的文化充满着音乐、歌曲，还有浪漫。宇豪的文化也差不多，宇豪的文化充满着舞蹈、音乐，乖巧啊、伶俐啊、聪明、负责啊、用功啊，好啊，开玩笑的。那玉儿姐，你的文化呢？如果照你们两个这样说的话，那我觉得我的文化应该是狗文化啊，狗文化，狗文化。还蛮像的。我的意思是说，如果你们两个跟一只狗掉到海边的话，我会去救一只狗，而不是你自己。对，我们两个怎么连一只狗都比不上？对啊，你这样也太不人道了。你知道吗？因为啊，狗狗很忠心啊，不像人类那么的花心，而且呢，狗狗不会做坏事啊。你知道世界上有多少坏人吗？你这样说，那你要怎么证明你爱狗啊？怎么证明啊？因为我从小就一直有养狗，而且呢，我这次去当了狗义工，认识很多爱狗狗的朋友哦。哈，那我知道了，这次的 VCR 一定跟狗有关系哦。好聪明啊！让我们来一探究竟吧。好。假日的时候啊，出来这个大自然啊，踏踏青啊，然后看人家打包。哎，狗狗，怎么回事？那一只狗狗，它好像后面没有脚哎。狗狗，狗狗，好可怜。它有别这个项圈，可是它的脚脚好像是，你看它的脚是断掉的。我把它带回家。这是你们的狗吗？是义工出来遛狗。你好重哦！你怎么缺了两只腿还那么重？他叫 Sugar 吗？对。Sugar 你好，他为什么腿会这样？是车祸还是什么？哦，因为可能就是本来养他的人就是可能没有注意，就是他有发高烧或者是太热，导致就是他的那个脑啊，可能就是管理那个后脚那个地方就是坏掉了，所以就必须要截肢。医生就是建议说，就是把两只脚切掉，可能它会更好走路。那我们现在已经遛完他们两个运动狗，然后我们等下还要去遛别的，就是带他们出来。你们还有别只狗是不是？还有很。那我跟原型回去，然后看看你们有没有不想吃。OK。好啊。Sugar。原来这对姐妹花是负责照顾流浪狗的义工，姐姐陈幼养就读音乐系，妹妹陈幼儿就读美术系。他们跟狗狗也还真是有一箩筐的故事，再加上我这三个爱狗人士，今天就一起聊聊彼此的狗狗心事吧。哇塞，有没有看到这里好多狗哦，狗狗。所以这边为什么会那么多狗？就是这边就是收容一些可能街上他们捡到受伤的，或是车祸的，然后就会在这边住。所以这边算是一个组织吗？这个地方？这个的 Animal Taiwan 动物台湾，真的很热情啊！一进来这些狗狗就讲哇，来吗？不要，不要，不可以啊！他听得懂吗？听得懂。发现啊，这里的狗狗啊，你们刚刚都是叫它英文名字，为什么？这里的发起人是一个英国人 ，Sean。所以这些狗都是他，就是他捡回来的。对，就是他自己开车出去，就是看到受伤狗，他到现在还是持续做这个动作。对对对，原来这是一个专门收容受伤流浪狗的机构，而幼儿幼养常利用假日或课余时间来这当义工，和这群热情狗儿们相处，帮忙照料及遛狗，期盼有更多的爱狗人士能够来认养这些狗儿。现在上是要做什么？就是把这边狗狗让他们回去房间，再换另外一边的出来，让他们活动。所以没打开，他们就会自己冲回去吗？对，就他们会听上的话，会听上的话，好好好，会听话，就像赶羊一样嘛，没错。Go go go！
这真的跟着回房间嘞，房间回房间。Come on in. Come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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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come. Come on.都是受伤的狗狗，过来，你走路好辛苦哦。还有轮椅，还有轮椅，上面那就是他的轮椅。哦，这是你们帮他做的吗？就是去国外订的，所以就是把他的脚脚放到上面去，然后他只要碰到他头就飞了。哦，真的吗？其实我觉得很舍不得，因为我一直觉得狗狗真的是。很乖很忠心的动物，然后看到他们这样子有肢体有残障啊，你就觉得很舍不得。他们又不像人，就是可能还可以去做工作什么的，可是这些狗狗就完全失去了生存能力，真的只能依靠我们。可听说你这样子跑起来很快，对不对？看到受伤的狗儿这么活蹦乱跳，小玉儿真是替他们感到高兴。遛狗时间到，大家赶快集合，开心的出发散散心吧。妹妹，你是学美术的，对不对？那你平常啊，会不会就是趁可能带狗狗出来遛狗的时候啊，顺便帮他们画几张这样画？是没有，我是画比较多是跟动物有关的画。那我就是他真的很爱动物啊，然后就是他自己画的画里面都是比较有讽刺意味的，譬如说像我们是牵狗出来遛嘛，那他里面可能画的就是狗牵的人。狗牵的人，对，或者是有些人剥那个动物的皮去卖啊，那里面可能就会出现动物卖人的皮这样子。学美术的妹妹用她的画笔替动物们出气，也让人能有所省思，懂得用动物的眼光去想事情，进而能更爱护动物。我们一边遛狗一边聊天，妹妹告诉我另一件劲爆的事。我姐其实她一开始很怕狗，怕狗。对，他就是很就以前他其实他学音乐的嘛，然后他有一次就是摸一只狗，想要叫他坐下，就我们楼下那种认识的狗，然后就他就摸他屁股就被咬了，然后还蛮严重的，就咬很深，然后送医院。就这个吗？这个是现在很小了，很小了。对，但是那这些都是被狗狗咬的。不是，这个是另外的，对，出车祸。对于学音乐的姐姐来说，手受伤是一件很严重的事情。到医院缝了伤口之后，她整整有3个礼拜的时间都不能好好弹钢琴，对狗狗更产生了非常大的恐惧。就是像她那时候被咬到之后啊，就是真的很怕狗。像走在路上，她就一定要绕，她就那很夸张，然后就是可能明就是小小狗还会绕，然后直走就可以到家，就她这样绕一大圈，就是一定要离很远这样。所以你什么时候想说我决定要克服，怎么会来到这个地方？就是因为是他同学带他来嘛，然后他是第一次回来的时候跟我说叫我不要去好了，因为他觉得这边的狗就是太嗨了，然后就是太喜欢人就会这样子跳上来啊，然后他觉得说我应该没办法一下子就接受就这么嗨的狗这样子。他就觉得说总是就是因为本来就很喜欢动物，然后我们也一直很想说很想要就是帮这些流浪动物做一些事情，所以总是要踏出第一步。克服了自己的心理障碍，姐姐才跟着妹妹一起投入志工的行列，而在和狗儿的相处之中更渐渐明白，狗狗和人类一样都是需要真正的爱与关怀。台湾会有那么多的流浪狗，其实要从教育着手。我们要让小朋友，我们未来的主人，我们知道说我们养一条狗就是对它有一辈子的责任，不能随便弃养它。如果说想要养狗狗，其实不一定要用买的，可以用认养的。像是这边那么多的狗狗在等着大家认养，所以如果真的想要养狗啊，如果是真的有爱心的人，你不要去在乎。像我们人会常常讲说不要以貌取人，我们也不可以以貌取狗，对不对？对啊。很高兴认识这些义工们，看到姐姐从害怕的阴影中走出来，勇敢地拥抱狗狗，看到妹妹始终爱护动物，为动物发声，看到这些牺牲自己假日的义工们，小玉儿真的非常感动。这些人是我心目中的好朋友，只要我有空一定来这边帮忙，让台湾的流浪狗可以找到自己的家。看完了这段 VCR， 以为也想到自己小的时候啊，也有在外面偷偷养一只流浪狗。啊？为什么我会不知道？
所以宇文说是偷偷的啊。虽然啊，我们三餐都有喂食，可是缺乏照顾，狗狗到最后啊，还是死翘翘了。不要太难过哦，其实照顾狗狗是很不容易的。而且你们知道吗？狗狗吃的东西其实跟人吃的是不太一样的哦。嗯，不太一样。为什么？对啊，因为狗狗的肝不好，它不能够吃太油或太咸的食物。很多人类吃的东西其实不可以给狗狗吃。所以今天呢，玉儿就要教你们两个来做一道健康的狗饼干。嚯，材料都准备好了吗？是啊，首先呢，我们就先准备这个面粉。面粉。水。水。蛋，还有燕麦，还有呢，这个是 cream cheese 跟那个鸡肝，就让狗狗选它要是 cheese 的还是要鸡肝口味的哦。那如果是鸡肝口味的话呢，就要用煮熟的鸡肝，然后把它搅碎，然后把所有的材料呢全部都加进这个大锅锅里面，开始揉、啊，对，揉完之后呢，就像面团一样啊，揉出来就变这个样子喽。嗯，好漂亮。对啊，是很香的。嗯，能闻到。嗯，对，有那么一点香。对啊，揉完之后呢，我们就把它拿在这边，然后用这个擀面棍呢，擀，就擀到了这个一定的厚度之后啊，就用我们准备好的这个狗狗的模型呢，把它这样子压下去，压下去，对，压下去之后呢，然后就可以烤了吗？就变成一个很可爱的狗狗骨头，狗狗骨头形状这个饼干啦。对，这样子呢，我们就把这个烤盘上面啊抹这个油，抹一抹呢，就把它放上去就可以烤。烤大概呢3到40分钟之后再拿出来，再把那个狗狗饼干呢抹一次这个蛋清，再烤个10到20分钟之后呢，嘿嘿，狗饼干就完成了，当当，看见没有？对啊，这是做完之后的，而且真的很香哦，你有闻有那个鸡肝的味道？嗯，还算蛮香的，香不香？嗯，而且因为呢，不能够加任何的盐巴、酱油或是人工的那个调味料，因为狗狗的健康真的很重要，而且这个呢，听说比人吃的食物啊还要干净哦，要不要试试看？好，来，你先用，握手，哦，好棒，哪有这样的主人啊？哎呀。不要闹啊！赶快教我们怎么做吧。对啊，对啊。哎，等一下，在教我们做的同时，我们也要跟观众朋友说拜拜喽。下周请继续收看我们的《同学少年都不见》。吃一口了，快点啊！等一下嘛，我要压这个。你先吃一口啊。没关系啊，你教我们怎么做。还有，就这样。东西要加进去。对啊，把东西加进去。嗯，开始。吃一个啦，真的很好吃哎！好，不然我们猜拳，好，猜拳，吃一个，剪刀石头布。